夜深人静、万籁俱寂的时候，危险的不是这惊天异响，而是中间那一段安静。睡梦中反复停止呼吸，短则几秒，长达数十秒，身体慢性窒息，反应在白天开始出问题。很常早上起来的时候就非常的疲倦，那睡觉的途中可能有时候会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那吓醒后会很难入睡，然后就造成就是工作啊生活上的不便。作为一个朝9晚5的上班族，陈先生发现明明晚上都有正常休息，但白天越来越累，连亲友也感觉不太对劲。跟朋友出去玩的时候，就是朋友会说昨天晚上你打呼打得很大声，然后有的时候可能他们还会说我好像中间声音特别大，可能会突然中断一下，然后会吓到人家。我睡眠一直有状况。什么样的状况？就是像跟朋友出去玩的话，他们说我睡觉会打呼。状况连连，吓得陈先生赶快到医院，带上仪器睡一觉，最后才发现原来魔鬼藏在鼾声里。睡眠呼吸中止是一种非常容易被忽略的慢性病，患者因为呼吸道变得狭窄，躺下的时候气道空间更塌陷，就影响到呼吸堵塞，才造成鼾声。就是说为什么会打鼾？就是我们空气如果过一个管路，它很顺畅的话，它就是不会有声音。对，那有狭窄的地方会震动，才会产生声音。那产生声音就会打成打鼾。但如果狭窄的地方再窄更多，它就会影响到气流，影响到呼吸，甚至于完全停住到呼吸终止。所以大部分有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都会有打鼾，因为它是一个进程。别小看睡眠呼吸中止导致打鼾的影响。首先，鼾声的震波它不断的撞击血管壁，让周状动脉硬化悄悄上升。当我们不断的去摇颈动脉，或是对颈动脉发出一个能量的时候，我们颈动脉的内皮细胞就会受损。受损后，我们身体的一个反应就是我用胆固醇来弥补。那这些弥补起来，就会让我们的内壁越来越厚，越来越厚。所以血管内壁越来越厚的时候，我们就称为动脉粥状硬化。接下来，身体长期缺氧，开始慢性发炎，中风、高血压风险最多增加3倍。睡不好，胰岛性阻抗、糖尿病也出来了。晚上睡不好，白天注意力下降，3到5成患者连带失智风险也增加，影响你的睡眠品质也容易造成心律不整。所以来讲的话，就是它的确是会让你原本的这些共病。会由于说睡眠品质，睡觉的时候品质不好，还是氧气不足，然后就会造成说心律不整啊、血压不稳还是像什么主动脉剥离啊这些等等，因为血压不稳之后就容易主动脉剥离等等，都会接连着发生。谁最容易得睡眠呼吸中止症？首先，体重过重。脖围过粗，男性脖围大于40公分，女性大于35公分。体重每上升10%，风险就增加6倍。另外，先天性鼻中隔弯曲、扁桃腺肥大或是下巴后缩也是主因。如果晚上出现鼾声忽大忽小，睡到一半会喘气呛到或惊醒，伴随在白天突然变得嗜睡、注意力不集中、头晕头痛，就要格外留意。甚至有一些人因为睡不好，想要借助安眠药或酒精帮忙，结果酿成更大问题。有些人会想要用酒来帮助睡觉，就帮助入睡。酒精可以抑制神经，但是它会抑制神经，会抑制脑部的神经，那也会抑制肌肉的这方面的控制的神经。所以抑制这些神经的时候，它肌肉就会更没有张力，就会更松弛。那更松弛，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更塌陷。所以很多人喝了酒之后会睡，但是他睡的品质就很差，很容易醒来，很容易呛醒，或者喝酒之后打呼更大声。它的原理就是这样。这个是侦测我们就是睡觉的时候眼动的状况。要知道自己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到睡眠中心带上仪器睡一觉就见分晓。它在嘴巴跟鼻子上面的讯号呢会呈现一直线，监测脑波、眼动、呼吸次数的数据，一对比之下就能知道睡眠品质。但目前全台的检测床位大约只有300床，要应付各种睡眠障碍约600万人，至少要排上3个月，技师人力也拉警报。
人力不足的话，因为睡眠技师大部分都是以大夜班为主，所以像有些人可能身体不习惯上夜班啊，或者是说自己有家庭要顾的话，那就不太会选择来做睡眠技师。然后第二个的原因当然就是床位也有可能会不足，因为每间医院它的空间也不一定足够。那第三个的话，我想会造成这个原因，可能就是因为最近我们民众对于这个睡眠的这个问题，它越来越重视，所以来做检查人数也变更多。这样扣除掉先天结构性的缺陷，现代久坐少动、饮食改变、肥胖人口的变多，连带拉升了睡眠呼吸中止的比例。亚洲国家最新统计，约在2011年，当时的发生率仅有8.2%，到了2024年，已经成长到26.9%，等于10年成长将近3倍。我会发现这样子的族群其实很容易发生在40岁到65岁的这个年龄层。那女性的话，又容易发生在更年期过后的这一部分的女性。所以，当你发现自己有打呼，而且你的枕边人或者家人或者同寝室的人发现你不只是打鼾，你甚至睡到一半呼吸中止了，或者打呼的频率中断了，其实这个要特别的留意。口咽的训练可以帮助你口咽的肌肉，包括舌头的肌肉更强韧。啊一呜诶哦。而在治疗的方法上面，可以透过口周还有脖颈的肌肉训练来改善肌肉老化或是脂肪过后导致的气道堵塞。会建议他做舌头的训练，比如说舌头往上顶，然后舌头往前凸，然后训练所谓的 R-E-U-A-O 这种发声练习都有帮助。然后口咽的肌肉包括两颊的肌肉，我们也会建议病人，比如说吹气球，把这个地方鼓起来，然后吸管喝东西，把这个地方吸进去。所以利用这样子间接的运动来改善整个口腔肌肉的强度，这个就是所谓的口咽训练。特定的口型训练大概2到3个月就可以看到成效，但如果是先天性的结构问题，比如是下巴后缩、鼻中隔弯曲，就要透过手术或是客制化的口内止鼾器。止鼾器的原理就是，它把它下巴拉出来，当它冲开的话是软组织嘛，对不对？那这个拉出来是硬组织，把它拉出来，硬组织整个结构把它拉出来，那气道就开了。用超音波监测，先来看看呼吸气道的宽度，搭配全口扫描列印技术，客制化出的止鼾器就像是牙套一样，戴上之后把下颚往前拉，气管自然通畅。戴那个正压呼吸器，它是从这边来，对不对？从这边进去嘛，从鼻子这边气道那边进去的时候，把这些软组织把它撑开，好，就是所以一个晚上就是它正压它是会调啦，一般的那个呼吸是会调。所以它从慢慢的越调越，把那个就是把你的气道把它打开，戴上去大概是这种感觉，然后就是放轻松，鼻吸鼻吐。如果不适应止鼾器，也不想要动手术，没有关系，还有正压的呼吸器可以选择。它类似氧气罩的面罩，利用气流打通气管，保持在躺下之后的呼吸通畅，还可以内建使用记录，方便医师回诊。机器里面会有个 SD 卡，那 SD 卡会记录说他这2周戴的状况有没有效。那其实医生就会看得到说，其实他有戴，通常都是有效果的。那他就会想要继续的佩戴下去啊。治疗方式有很多，但关键是先掌握在睡眠的呼吸状况。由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都会打鼾，可以说是一个关键警讯。以后别再忽视那一声声的鼾响，你以为是的睡得香，可能是身体发出的求救讯号。民生八方事尽在1小时，要订阅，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